市政府今年在高中职以下的私立学校装智慧型贩卖机，每到了下课时间，很多小朋友都开心地跑去贩卖机买东西。不过设立没多久，就让学生跟家长之间发生矛盾。有家长质疑贩卖机台的品项会影响小朋友的健康，以及用悠游卡消费可能会有外泄各自的疑虑。今年十月被外界质疑，掀起一波贩卖机之乱，让这项计划只好暂停。不过苹果新闻网日前实际走访信安国小，直击贩卖机在下课15分钟就有超过10个小朋友光顾，他们大多数都希望能保留贩卖机。你觉得要设贩卖机比较好，还是要开合作社比较好？开合作就像是外面那种 商店里面的。贩卖机吧。因为贩卖机比较方便，因为合作社那种需要人手。你觉得学校里面有设贩卖机的必要吗？有。因为像里面有卖一些警报器或是文具，还有一些卤蛋之类的。我们学校会有人来检查，就是要带警报器。那常常发现会有人同学用丢，所以呢，来这边可以直接买一个。其实过去有法律规定，学校不得装设自动贩卖机，贩卖非罐装或铝箔装饮料。教育部也规定，含糖饮料不得进入国中小。加上少子化关系，渐渐的许多学校都不设贩卖机和停办合作社。据北市教育局统计，目前232所私立学校中，只剩不到30%的学校还有合作社。我来到这个学校的第一年，跟小朋友座谈的时候，六年级毕业班一定会提一个问题，校长，我们合作社什么时候可以恢复？位在蛋黄地段的信安国小是最早试办贩卖机的学校之一，人气爆棚的贩卖机就放在大楼的一楼转角处。根据该校统计，畅销商品前三名包含了真空包装的卤蛋、文具用品、豆豆贴，还有燕麦奶。其中最夯的商品卤蛋，甚至一天可卖出142颗，让校方感到很意外。真的没有想过，因为那时候把面包删掉，然后放那个卤蛋，我们想说这个卤蛋到底能不能带给孩子们满足，就没想到卤蛋一天最高量是142颗，我们补货都来不及。苹果新闻网询问小朋友，希望贩卖机里能卖些什么，大家都异口同声的选了它。面包。面包？为什么是面包？因为有时候会在学校写功课，然后就会觉得会肚子饿，所以就会来。我希望可以卖一些面包那类的，因为有时候家里比较忙，然后早上都来不及吃早餐。在设贩卖机之前，校方邀了家长会及教师会，还有营养师一起讨论贩卖品项。虽然多数学生希望贩卖机可以加入面包，不过小朋友们可能要让你们失望了。我们的那个营养师马上跟校长讲说，以台湾的这种一般的面包，那个面粉都不是很好的面粉，然后呢里面可能反式脂肪啊或其他的，这个面包他从专业的角度来看营养价值低啊。他一分析啊，我们家长就接受，好。为了让小朋友饮食正常，校方也设定贩卖机在早上10:30到下午2:00不卖食品，文具类则正常贩售。多了贩卖机虽然方便许多，但仍有家长认为国小并不适合设置，担心孩子会遇到同侪之间互相比较或被强迫请客等问题。有个案例就是说他短时间买了很多颗，我们去了解，原来啊他是请同学吃，他说同学一直撸他，然后拜托他，然后他就拿他的卡，因为卡有钱，然后我们就教育他说，哎呀，这钱第一个是爸爸妈妈的，第二个爸爸妈妈钱给你是要喂饱你，那同学们他们不饿，他们只是想跟你要，那这样的关系，交朋友的关系是对的吗？我们就会来辅导他这件事情。另外在今年三月推行计划时，市议员许淑华曾经估算，平均每台贩卖机每月收入超过15,000元，如果台北市232所学校各装一台，扣除寒暑假算9个月，一年总收入可高达3132万。但厂商每台租金只要1000元，换算起来收入是租金的11倍，质疑北市府根本是图利厂商。事后教育局主任秘书陈素慧对此表示，已经和厂商说好会回馈1%给学校，
另外也会设定同一张悠游卡，每天最多买四次。如果小朋友卡内只剩30元以下，也不能买，避免没钱搭车回家。至于外界质疑的个资问题，也澄清厂商并没办法从悠游卡辨识身份，请家长不用担心。不过就有国中校长表示，现在热潮退烧才是比较合理计算成本及利润的时候，希望教育局重新估算利润和学校分配的比率。